你现在看到欧盟的嘴脸了吧？欧盟说：“哎呀，我500亿欧啊，没过，就叫匈牙利出来给你否决了，因为要共视觉啊。”最重要的钱没过，然后画个饼送给乌克兰，说恭喜你啊，你可以申请入会欧盟的谈判。大家可以想象这是什么样的一个状况？这个就是欧洲的嘴脸。那刚刚讲的就是美国的嘴脸。乌克兰，美国不可能给他钱的啦，连拜登都改口了。你知道他现在怎么说吗 ？As long as possible。他以前哪里是这样讲？他说我们一定会尽全力帮你啦，以前都是这样讲的。直到俄罗斯被打败为止，直到普京下台为止，这个是拜登讲过的话，就去年讲的。结果现在就上礼拜啊，拜登怎么说？我们一定会支持你的啦 ，as long as possible。as long as possible， 英文怎么翻啊？只要有可能啊，那实际上就是不可能嘛。你现在知道美国人的话术了吧？